欢迎收看关键，大家好，我是汉伟。今天是美一开战整整1个月的时间，你知道台股这个月跌多少？跌了3691点，更可怕的是外资卖超了9000多亿的水位，这样情况会不会导致台股4月份清明变盘继续往下崩跌？另外也可以看到，今天盘面上几乎所有的主流族群全面性的大幅度拉回。所以投信到了季底，看起来做结账的动作。4月份哪一些族群能够底部翻扬，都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重点。所以今天节目非常重要哦。欢迎收看关键，大家可以注意到整个这个3月份外资卖超到昨天为止。已经卖超了8800多亿，那以今天台股跌了快要800点来看，应该又要大幅度的卖超。那今天连内资都跟着外资在卖了，你今天可以发现到很多投信重压的认养的股票，今天是盘面上跌最重的股票，所以内资跟外资同步在大逃杀，台股当然今天季线就被跌破了。那记忆体大家也可以发现到最近的倒霉事不断。现在连记忆体的报价都传出来松动了，散户在今天我觉得记忆体股票也开始乱砍了，所以会不会筹码沉淀之后，反而4月份记忆体有反弹的空间？那如果4月份可以逢低捡便宜的话，你该捡哪一些族群？今天节目非常精彩。首先我们来看大盘，你看指数的部分，今天第一个季线32181。32181点，这边被跌破了，所以台股你现在如果就现行来看，这边是不是叫 A 波，然后 B 波反弹，再杀 C 波，所以这 C 波会不会跌破31529点？会不会跌破这个点位？那你就要看到今天晚上美股的表现，因为美股在我们早上的时候出现了戏剧性的反转，你就会说。汉老师不太对啊！你看到美股电子盘涨了快1个百分点，那台股为什么尾盘往上杀低？其实大家不要忘记了，今天是几号？3月31号。3月31号不是这个月的最后一天，也是月底，也是季底，所以法人在这一天会干嘛？要不就做账，要不就结账。但以今天的盘势跌破季线关卡，法人会干嘛？压低。顺势压低做结账的动作，所以不管是外资，不管是本土法人，甚至是主力大户，今天都看到非常严重的卖压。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大盘的结构。第一个，就算今天灌破季线，量也是没有出来，所以代表说今天这样的一个跌势还没有看到很明显止跌的讯号，所以必须要干嘛？在低档包一个大量，在低档要包一个大量。所以才会有类似双脚形成，类似所谓的后面要干嘛？爆大量之后，一个下影线打2根钉子下来，才会有一个主 W 底的形态。因为这一波既然没有办法直接攻高嘛，那就只好用双底做一个 W 底的形态来去等待什么？4月份的变盘。所以我们要跟大家讲的是，剩下明天礼拜3，后天礼拜4。剩这2天，我觉得台股还是在什么季线附近来回的打底。那这个时间点，我也不觉得会有什么主流族群在明天、后天特别的强。所以你这2天要做什么动作？在底部打底的时候，你去寻找4月份有可能主底完成、领先大盘先落底的，先往上攻击，或者说是强势的股票。在高档拉回沉淀一下筹码，4月份继续由它领攻，所以这个是未来2天你要做的功课，那也是我们会跟大家分享的重点内容。好，所以回来看盘面，看完大盘之后，你来看一下 OTC， 你看柜买指数，今天的柜买很惨你看这一根黑 K 棒，直接把这一段时间的整理盘、整理区间跌破了。这个区间的下缘今天被跌破了，月线关卡被灌破，那接下来整个柜买指数也会出现月线下弯的压力。
所以今天贵买指数其实相对的弱势，为什么弱？其实我今天盘前有跟大家讲，贵买的重点在哪？半导体、记忆体跟矽光子。今天其实盘面上记忆体很惨，矽光子也跟着很惨，所以贵买指数当然相对比较弱。所以我们很快来看一下贵买相关成分股。来，你看它贵买，它的成分股当中，我们看一下哦。比方说信华，这可能字太小，你们看不太清楚。我用讲的啦，信华旺系527是信华，今天跌了 4.63 个百分点。然后碳生卡的旺系6223，今天跌了 3.75 个百分点。所以就代表说，今天的高价股也是倒成一片。甚至你以今天台股的成交金额排行榜，很少看到这样的现象。以前台股再怎么样的烂，你说台股很烂不会涨，弱势。也很少看到像今天一样，清一色几乎全倒，所有的热门股没有一个强的，除了金居以外，金居是万绿丛中一点红，其他的低轨卫星的华通，今天开个小高盘，然后盘中杀下来，然后你再看一下这个很热的 PA 的稳懋，今天也是一样，昨天创新高，今天杀一个跌停板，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载板的南电，最近股价本来强势在高档整理，现在看起来要回测月线的关卡。那你看到这些股票有一个共通特色哦，比方说像华通，刚刚看到华通嘛，投信买的，然后稳懋昨天投信买了1568张，南电昨天投信买了576张，所以大家有没有发现到，今天投信昨天重要的股票，今天很多杀跌停的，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因为今天是3月31号，外资卖一定是必然的，但投信今天也跟着卖。为什么跟着卖？因为在比绩效了嘛。如果我手上，我们讲 A 投信，他手上可能有很多南电，那今天我既然拉不上去我自己的股票，对吧？我是 B 投信，我手上可能有的是这个光盛，好，我没办法把光盛拉上去，那我就来砍你的南电。我手上有南电，我把南电倒下来。我把稳懋倒下来，你手上稳懋很多的，你被我倒下来，你的绩效可能就输给我 0.02、0.03 个 percent， 我的排名就领先你一名了。所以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其实早盘你会发现到台股一度跌幅收敛到100多点，看起来有望翻红哦。就后面发生到什么？整个盘势攻击力道不足，所以大家没希望了。没有希望了，所以开始把股票倒出来，投信在卖股票，主力跟着卖，主力卖完，散户跟着卖，所以今天你就看到盘面上倒成一片，几乎满江红。我们来看一下，从这些大型股当中，第一个你看到台达电，台达电好公司吧，今天跌破月线啦，然后你再看一下2383台光电，台光电好公司吧，今天跌破月线啦，然后3017的奇鋐，这个也是一样，盘中差一点杀到跌停板，所以我才会跟大家讲，今天台股的下跌，我说真的不是产业有问题哦，说真的不是产业有问题，而是现在的资金选择干嘛？获利了结，选择现金为王。为什么要这样做？我觉得跟事件有关，因为今天其实在盘中的大消息是什么？川普又 taco 了，川普又 taco， 过去台股动辄就涨1000点，你看今天台股基本上小微拉升一下，后面往下跌，就代表说现在市场对于川普他的动作、他的行为、他的言论已经越来越不相信了，所以就有点类似那个喊狼来一样，你喊了第3次我不打了，大家还是不相信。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盘中发生什么事情。川普急不急？他急啦，我们跟他讲油价嘛，跟大家讲美债的利率。最近这2个指标都已经达到他的目标，所以今天盘中，川普就讲了，我愿意在荷姆兹海峡不重开的情况里面结束战争。所以今天的纳达克指数涨了1个百分点，日经指数也出现 V 转，然后油价下跌了，然后结果在大概靠近午盘的时候，油价又慢慢回来了，日本股市又慢慢跌下去了，所以也代表什么？你接下来真的啦。既然川普的利多没有用的话，你就等利空。也就是说，川普现在看起来地面战应该是避免不了了。所以
地面战那一个最大利空出来之后，大家就可以观察了。如果川普真的派兵攻打伊朗，然后油价开高走低，然后美股的电子盘也是开低之后拉高，就代表说大家在等待最后的利空。我不想要再管川普说和谈不和谈，我只想要知道打了之后，到底美国、伊朗、以色列会有什么样的变化。所以现在市场就怎么样？山雨欲来风满楼，整个市场都在观望。就算今天跌破季线，量能也只有8000多亿，不到8000亿，代表就算有人想要接，他也不敢接太多；就算有人想要卖，他也舍不得卖太多。所以我说，这个盘到现在这个位阶点上面，我们已经跟大家讲了，既然季线跌破了，我认为未来2-3天不太容易站上，那你就要等待什么？既然这样杀下来，也代表很多人为什么卖股票？因为不想玩了嘛，不想玩了，所以把股票卖掉。所以如果接下来所有的事情慢慢风险淡化了，资金就会回来，回来之后台股就有回升的力道，哦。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谁有机会回来。外资啊，你看外资在3月份加今天一定是动辄可能500-600亿以上的卖超啦，所以一个月卖台股卖台，外资卖台8895亿，加今天可能9000多亿。如果说今天狠一点，说不定今天可以卖到1兆。那历史上来讲，2025年3月曾经卖了4656亿，2025年的11月卖了3748亿，你跟这2个月加起来都没有这个月多。所以为什么会卖？因为油价嘛。那所以最近台股说真的能够到这个月底撑住，已经算很厉害了。然后中长线，如果事情过去了，相关的 AI 硬体，相关现在跌下来的股票，你都可以低接回来。好，所以来看一下，在外资这样的卖超情况里面，我们看一下大盘。我换成月线，你会发现到哦，这个月说真的啦，量出来了，然后这么大的量能都是外资卖的嘛，整个月 K 跌了3691点，2月份台股涨了这个3350点都被吃掉了，所有的2月涨点都在3月份，因为川普开打就把它吃掉了。但是在吃掉的过程里面，台股现在是回撤到季线关卡，所以回来看日线的角度，第一件事情嘛，我们常常在讲季线现在是不是上升的，所以它的关键在哪？3天，今天第一天嘛，礼拜2、礼拜3、礼拜4，到了清明节之前，你就看一下，只要今天的低点不要被跌破太多，甚至说能够重回到季线关卡以上，那代表清明变盘都还有希望。那你说好，那我们清明变盘之后，如果没有站上季线，那你看清明变盘是往上变还是往下变？那我就跟大家讲，唯一的变数在哪？就是在那一个美国派军队攻打伊朗之后，全球的股市、汇市、债市跟商品市场的变化。所以这几天大家就密切去紧盯这个地面部队进攻的事件，那个讯号一开始出现了，我觉得市场就会有一个比较明确的方向。所以在这样状况当中，我觉得大家就很需要盘中及时的提醒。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盘中都把盘面上的重点都会跟大家做一个及时的分享。怎么样拿到我们盘中提醒？只要叫我 LINE@ 小鼠 PS1688，点了每天盘中提醒之后，我们就跟大家讲说，今天的季节股票当然是跌嘛，因为昨天美光跌了快要10个百分点。然后今天矽光子也是全面性重挫，也在早上晨报跟大家讲，为什么柜买跌那么重？因为矽光子也倒成一片 ，PCB 载板、半导体设备通通都杀到重挫或跌停板，所以我才跟大家讲说，今天其实解盘也没有太大的意义，因为今天基本上就是叫做无差别式的下跌。那不管你什么题材，不是说只有记忆体不好，全部的股票都不好，那记忆体反而比较起来，你就觉得记忆体看起来跟其他的矽光子、跟半导体设备、跟载板、跟很多的强势股比较起来，你反而觉得记忆体还好。那为什么记忆体？我觉得是4月份你还是可以看的族群。先跟大家讲一个重点，在哪？我认为啦，记忆体现在的趋势转弱了，
跟大家老实说啊，转弱了，所以现行都不好看了。所以如果你没有很爱记忆体的话，这边你不要再加码了。我真的良心建议大家不要再加码了，因为目前的趋势、筹码、消息面不好，所以你要什么时候可以加码？等到它现行转强了。什么叫转强了？强势的站回月线，弱势的站稳5日线关卡，你再做加码啊，尽量不要逢低一直摊，因为我很怕大家，汉老师每天跟你讲记忆体没问题，然后你就一直摊，摊了1个月，你钱全部都买在记忆体里面，这样绝对不行，因为你要分散你的资产风险。记忆体我们还是看好，我还是跟你讲，我4月份我还是看好记忆体，但我这个位置点上面我不会再做加码。为什么不会再做加码？因为我认为啊，假设真的行情不如我们预期，你一旦下去的话，你全部资金套在记忆体，你会很麻烦。所以我在跟大家讲记忆体之前，我们先跟大家讲游戏规则嘛。如果你听了我的记忆体，觉得我也认同，我也觉得这边不应该杀低，但是你最少应该知道，你不要在弱势的股票里面一直加码，你要买，你要摊平的，要等到它的现行筹码技术面转强再做摊平。你听进去之后，我们再来讲记忆体后面该怎么办。好，所以来看一下今天的记忆体，当然还是很弱啦。我们来看一下记忆体的情况，还是很弱嘛。整体上来看，从这个南亚科、裕创、宇瞻、宜鼎、金豪科，还是很多跌停板，跟矽光子差不多啦。今天的矽光子也是一堆跌停板的。波若威啊、华星光啊、统芯啊、光盛啊、莱德光电啊，所以也没有说特别哪个坏哪个好。但是记忆体有没有利空？跟矽光子一样都有利空。矽光子昨天的 AOI， 我们看 AOI， 昨天跌了，点给你看，昨天跌了 13%， 跌了 13.02%。13.02%， 一个重挫下来，所以我跟大家讲，矽光子也好，记忆体也好，现在情况怎么样？他们都涨多了啊，记忆体先跌了，所以先跌的股票会不会先止跌？那这种高档回跌股票会不会接下来反而是更高的风险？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跟大家讲，你怎么样看记忆体跟接下来矽光子主流族群到底哪一些股票拉回来可以接，哪一些股票到重要均线支撑会先行反弹。大家好，我是林汉伟。决胜关键 APP 领先帮你掌握。第一个 GT 大会题材 GB300 成为市场热门焦点，我们当天晨报已经领先帮大家找出来，超级电容会是当中的强中之强。APP 一大早就选出金山电，果然亮灯涨停板，一早进场 9% 光速获利落袋。第二个军工股受惠地缘风险跟国防运算，我们一大早就预告，当天的军工股会成为市场上关注的焦点。APP 帮大家选出来。亚航跟千富精密，短短2天大涨了数个百分点，获利居然比银行定存快上100倍。现在就来电加 LINE， 拥有决胜关键 APP， 即享超值折扣。现在就加入，一起用决胜关键 APP 翻转你的投资人生。其实我觉得啦，如果说真的，我今天如果想要随随便便把这一集混过去的话，我真的可以不用花很多时间跟你讲记忆体，因为今天我可以怎么样？我跟你说，矽光子也很烂啊，载板也很烂啊，相关的半导体设备材料都很烂，我把这些股票都跟你讲一遍，记忆体跌就不需要讲了嘛，因为比上不足，比下有余嘛。但我们今天还是花时间跟大家讲记忆体接下来怎么办，就是因为我知道大家看我的节目不是想要让我来去酸一下别人的股票。或者说讲一下现在涨停板的股票，你们都想要知道手上记忆体现在该怎么做。我刚刚跟你讲了，前提是什么？既然它弱势，你不要在这边一直摊平，让你的亏损扩大绝对不行。第二件事情呢，如果你是现股买的，那你就这边持股等待它相关的后面利多题材发酵。那什么时候可以加码？等到现行转为多方了，或者说你看到筹码面、看到技术面、看到法人回补了。你要加码，要摊平，再做摊平的动作。所以你把这件事情讲完之后，我们来看下今天盘面上。说真的啦，请问记忆体，但不是很强，没错啦。但今天盘面上是几乎全面倒嘛。
你刚刚看到了嘛？这个稳懋等等的陈美材原本的强势股，万润这种所谓的强势的半导体材料股票也重挫啊，中探针、IETKY， 然后再往下看，你看到一大堆的股票都重挫，都跌停，连低轨卫星的昇达科今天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啊。所以我会跟大家讲，记忆体今天的跌，但本身有它自己产业的问题。但我们跟大家讲产业的问题，我就问大家，请问记忆体从上礼拜大摩出报告那一天，真的啦，没有一天有利多的嘛？就连南亚科、私募的利多，当天都能够涨停打开跌下来。那我就问大家，跌了这么大段下来之后，请问记忆体利空有没有反映在股价上面去了？应该有吧，应该有吧，因为南亚科、私募利多啊，股价今天还是跌停板啊，所以是不是代表它已经先把利空都反映完了，对吧？那接下来如果有利多嘞，会不会开始利空不跌了，转为利多上涨？我觉得我后续可以持续观察下去，所以我还是跟大家讲，我没有放弃记忆体，所以大家可以放心。记忆体到底该怎么看？我们来看一下，以今天的盘面上，这些相关个股，但我们先从南亚科开始看起。我说南亚科还是一样，我看法不变啦。外资的私募价格224块，那要抓一下嘛，现在 198.5， 那你就自己，如果你想要跟外资一起被套牢的话，你抓一下停损停利点。如果再往下破多少你要停损啊？没有破上去之后到哪里你要停利？我觉得现在来看，他们在等什么？等后面的美光转强。那美光转强的关键在哪？我们来看看美光。昨天晚上美光跌多少？跌了 10% 嘛。从财报发表以来跌了30%。所以你说台湾的记忆体为什么弱？因为美光也很弱啊。但是美光跌为什么？第一个 TurboQuant 这讲了很多次。第二个相关大家觉得记忆体的报价在松动。那如果你看基本面，记忆体基本面没有任何问题。相关美光的财报、毛利率外都还是创新高。那多头还是认为，基本上来讲，你如果相信记忆体的，逢低要买美光，逢低要买记忆体台股这一波被错杀的股票，我觉得都是可以的。那我们来跟大家讲利空，不要每次都觉得汉老师在讲利多。我们讲利空在哪里？第一个，美国的 DDR 价格大幅度下跌，因为什么？因为大家觉得这个 TurboQuant 出来之后，可能 DDR5 的这个需求就会下滑，所以美国的这个亚马逊啊，相关那个什么新蛋的这个网站上面都看到报价的下跌。那我跟大家讲这件事情，报价的下跌就很像什么？比方说你有些时候看到，那个什么什么旅展呐，或者说看到那个廉价航空的促销票啦，都会有那种价格突然间跳水下跌的。但它不是一个长期的现象，有些时候是什么？我们这些所谓的模组厂啊、通路商啊，我手上很多库存啊，现在听说可能报价会跌，我就抛售一些，把库存变成现金。但是如果接下来他发现到，报价也没有松动的话，他就不会这样卖了。现在只是大家恐慌先卖一趟，所以我说这个消息，我认为啦，你要观察个几天，是不是真的所有的报价一直在跌？那如果是的话，但代表这一波的记忆体就会有很明显的强弱分明。第二件事情，来你看一下华强北，中国华强北嘛，现在这个16G、32G 也都出现大幅度的下跌。那发生什么事情了？就是因为消费者买不动了，因为一般的消费者会觉得说，我已经涨了10倍，你叫我再买记忆体，我不要买了，我就在那边观望就好了。所以大家观望之后，买气就变少，所以价格自然就松动。但是问题在哪？我们来看一下凯基的报告，这是报价啦。今天11点的现货报价，你看一下，刚看到 DDR5 那个通路的报价跌30%，但 DDR5 你看这个现货价有大跌吗？没有大跌，它只是高档涨不动，并没有大跌。所以就我证明我刚跟你讲的，你现在看到某一个报价在跌，它可能是在某一个通路端。它的报价也许在促销，也许大家一定就是在抛售他手上存货嘛，但它不会一直卖下去啊，因为一直卖下去就会变成什么？全市场通通都在到货，那价格就一系反转。但你现在看到集邦每天调查的现货价并没有松动，所以我说第一件事情，这样就是有错杀的疑虑。
第二件事情，再来看这个凯基当初出旺宏的报告嘛，他说这个Turbo 矿的我就不说了。你看 DDR4， 我们讲合约价哦，我们刚刚看的是 DDR5， 它的所谓的通路商的价格跌了3成嘛。但是你要知道，如果你买的是华邦电、南亚科，他们出的价格不是现货价，而是合约价。合约价第二季的季增还是有4成到5成，所以如果以凯基的看法，华邦电、南亚科、旺宏目标价没有改变，都是买进。宜鼎跟群联今天也跌得很惨，都是买进的平等。我们来看一下股价，看股价之前先跟大家讲，大家可以去看这个3月25号，3月25号我就不放影片给大家看了，自己去看一下我们3月25号怎么讲华邦电的私募价格。3月25号当天，南亚科大涨，华邦电跌。我是不是跟大家讲华邦电的可转债在3月31号当天节目也跟大家讲了，3月31号这一天可以认购了。华邦电的股价会因为公司派的关系而有逆势抗跌的表现。你们看一下我们3月25号的影片。好，我们来跟大家讲，你看今天的华邦电。盘中一度拉高到 95.5 块，一度拉高到 95.5 块。我们看一下当时这个影片当中的说法，我就不放出来了啦，你们自己看我们当时怎么讲的。我说3月31号，他要把公司的价格换到转换价以上，去认购可转债。所以你可以把这个影片再看一遍，为什么要去拉高？我们再说一次给大家听，转换价 109.5。然后我那一天影片讲得很清楚，88块以下，这边的价差多少？将近快2成啊！如果你是外资，我说如果你是外资，今天华邦电现货价格88块，你要去认购一个可能要涨2成才可以转换的债券，而且这债券没有利息，那你要去买债券吗？你不买啦，我直接买现货就好啦。我买华邦电股票不是比较划算吗？所以在这样的情况里面，华邦电的公司派为了要让外资去认购它的可转债，它是不是要维持股价在一定的区间？你不能够有太大价差嘛，所以我才跟你讲说，今天你会发现到为什么华邦电特别强，就是因为有可转债的关系。所以同样的情况，我跟你讲，南亚科不就也是一样吗？224块，我还是认为啦，今天的跌是因为美光的大跌的关系。但美光今天盘后是上涨的，所以如果你有南亚科，我真的觉得你不用杀低啊。你说你要不要加码？加码的原则跟大家讲得很清楚嘛，你要不然就是站到50线以上嘛，要不然就是这边杀低之后融资断头了，法人买回来了，你再加码啊。没有出现之前，我觉得你就现股抱着，等它股价还它公道。会不会还它公道？如果你相信它营收会成长，就会还它公道。好，所以基体我们讲到这边，你再看另外2档。我说现在你要分别什么？如果合约价受惠的华邦电、南亚科，我认为都还是有机会，不敢说会大幅度走高，但都还是有机会。那模组厂你就要慎选了，比方说威刚快要到基线关卡，那我们讲说，假设以模组厂来讲，威刚可能还好，因为它财务操作厉害。但是如果你看到后面的什么广影啊、平安啊、宇瞻啊，他们如果库存控制的不好，那我们讲消费端的模组在掉价的时候，价格在下跌的时候，他们就会有这个财务上的，应该说毛利率上的压力啦。所以我们还是跟大家讲说，如果以模组厂，我个人还是比较看好群联跟宜鼎。那群联我们看一下现行好了啦，这边股价也很弱，来到波段低点，那一样。你如果相信潘董的话，我觉得你现股在那边抱着啊，什么时候转强，跟南亚科一样，逢低有站到均线以上，再考虑做加码。那宜鼎，我们看看宜鼎5289，等一下哦，5289的宜鼎，今天股价跌停板，为什么跌停？第一个它处置，20分钟处置。盘中一度拉上去，为什么？因为宜鼎昨天法说会讲得非常的乐观，
所以我觉得股价都有被错杀的疑虑啦。所以回到跟大家讲的，既然机体有这样的情况，那也就代表，如果什么？如果大家在4月份你想要逢低捡便宜的，我觉得还是回归到产业，还回归到趋势。记忆体我觉得这一波跌下来之后，最少基本面没有问题，产业面的趋势没有问题。那问题在于什么？现行转弱了，筹码面需要消化。但我觉得经过3月份很多投信开始在砍记忆体之后，反而筹码变干净了。今天跌下来之后，你晚上去看一下融资的水位，应该记忆体会减很多的融资水位。所以4月份筹码干净了，现行转强了，财报好了，我认为记忆体就有一波反弹。那你这段时间里面可能就要忍耐一下了。那另外你说汉老师记忆体我就真的不喜欢，那怎么办？那我跟大家讲，那你就寻找什么？今年的主流趋势产业有哪些？我们再帮大家复习一下。我们在今年的年初，我说这张图表我会跟你讲，我会用一整年，因为我们看产业都是这样，一年就已经把我们的投资能够赚钱的方向，能够规划带会员赚钱的方法都先规划好了。所以今年要做什么股票，其实很清楚嘛。在农历年的时候跟大家讲的 CPO， 到今天盘面上 CPO 还是强。到太空算力，虽然说今天很多重挫的，但还是今年的主流。到相关的机器人，那机器人今天有一些好，有一些不好啦，但整体上来看，我觉得也具备机会。到记忆体，到相关的艺人，甚至说最近很弱的重电的股票，也都是今年你可以布局的标的。也就代表说，这2天台股在季线以下的时候，不是让你乱砍股票的，而是让你去找什么？盘面上哪一些股票跌下来了，你以前不敢碰的，那只要它基本面没有问题，回到相对安全的低点，都是你可以进场的时间点。只要你在这时间点里面做了对的选择，做了对的布局的话，我认为4月份台股反弹的时候，你都有机会赚到钱。有没有办法跟上我们的脚步？你就跟上我们的反弹特攻队，只要加我们 LINE 小组 PS688 或打电话08006688进来，都有专人帮你服务。那当然今天台股啦让大家失望了，跌破了季线的关卡，台股的主力跟投信也开始乱砍股票了。接下来2天清明变盘还有没有希望？你想要知道更多精彩内容，请继续锁定我们节目。那今天到这边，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林汉伟。市场唯一结合题材跟大数据的选股神器，我亲自帮大家整理全球最重要的投资讯息，将国际趋势、法人动向跟台股最强族群一手掌握，精准预测当天股市的涨跌，根据量价跟筹码选出标的的精准买点。专业赢家靠策略，散户靠的是运气，长期的赢家是靠对的策略不断执行。散户迷惘，我帮你挑股；不知道何时进出，决胜关键帮你计算。没有时间盯盘，决胜关键 APP 一大早帮你选好标的。这就是股市高效率获胜的关键方程式，让你击败99%的散户，成为市场1% 的顶尖赢家。现在就来电加 LINE， 拥有决胜关键 APP 即享超值折扣。现在就加入，一起用决胜关键 APP 翻转你的投资人生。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